就是按照新的现在的新版的这个诊疗的规范啊，就对于轻型的病例，当然也包括无症状感染者啊，可以实行集中的隔离的管理啊，集中的隔离管理。但这个隔离场所不限于我们传统的医疗机构，他并没有去讲。那么按照有关的规定呢，事实上啊，这些集中隔离的管理的场所，它除了传统的医疗机构，当然也肯定是可以的，对吧？那么经过改建的、符合要求的一些场所，比如说像体育馆啊、会展中心啊等等这些，或者我们临时的搭建啊，只要符合规定，那么这类的地方呢，可以作为阳性感染者的集中隔离管理的场所啊。那么我昨天也介绍了说，我们上海呢对于这类场所的这个安排是有预案的。那么同时呢，也是有资源的储备的啊，同时也是有资源的储备的。那么目前的话呢，我们已经对这个嘉定闵行的体育馆啊，进行了这个按规范的进行了改建啊，进行了改建。那么作为对轻症和无症状感染者进行集中隔离管理的啊场所。